会取这个名字的原因在于说，诺曼底我们都知道诺曼底大登陆，可是他不知道说，在法国诺曼底啊，它也是一个盛产苹果的地方。那为什么叫妈妈布丁？就是说，在那个地方啊，每一户人家几乎都会做苹果的料理。那苹果料理这只是其中一样而已。在国外的话，布丁的含义有很多种啊。我们的布丁就是好像知道鸡蛋啊、加水啊，做什么这才叫布丁。在国外它是不一定，它只要有一个浓稠状的东西，然后让它凝固，这个就可以称为布丁。那妈妈苹果布丁跟美式的苹果派不一样的地方在于说，它是不用那种奶油，它也不用肉桂粉，它直接是要吃它的苹果的香味，而且我今天是用白酒下去煮它。哦，那真的很特别，而且老师准备的是这个平常我都不会买的这个青苹果，感觉这个青苹果就是这样，很像很酸、很涩，对不对？对，啊，没有错。可是老师说，就是要用这样子的一个苹果呢，来做这个所谓的这个妈妈苹果布丁呢，才是又道地又好吃的。对，哦，千万不要去选红苹果。对对对，如果选绿苹果会比较好一点。啊，可以听它的声音，它的比较质地比较结实的，啊，然后这个在国外啊，他们有植物学家跟那个一些科学家在讲说，如果还有美食家在讲说，如果世界末日快到的话，你只能选10种苹果的话，选下来留在地球上的话，你会选哪10种？就票选出来有10种，其中一种就是史密斯苹果奶奶苹果。它我为什么会强调它呢？因为它第一个，它不是拿来我们的苹果买来就直接吃嘛，可是它直接吃不好吃，又酸又涩又硬。但是它做苹果派却是最好的选择。看一下老师的这个，我最喜欢看老师这个削苹果。每次老师来上节目的时候，我都觉得我都要用这个削皮刀啊，老师都不用，而且非常非常的这个，就说苹果不会削到最后只剩里面的这个梗或芯呐哈。那讲到这个苹果派，我就发现说，哎，原来我刚刚有请教老师，为什么说我做这个苹果派的时候，那个煮的苹果都这样糊糊烂烂的，就是选错苹果了。对，就是要这个史密斯奶奶的这个品种。对，或者是说我们一般买的那种，比较硬的，哦，你买起来你就得挑，哦，声音，对，扎实的，要扎实的，对。而且我很喜欢听那个削苹果那个被削下来的声音，那个声音哦，就觉得说，哇，有活着的感觉，对，很好听的感觉。那我们再把它切一半。你要切的时候，你就可以感觉到它是非常脆哈，对，比较硬，它的比较硬。那如果选到不硬的，你就不要勉强做了，就拿给家里面吃吧，就不要做苹果派，放弃了，对，就不要做苹果派，重买。然后在用的时候啊，在挖苹果青的时候有很多的方法。那我在用的话，这个学起来会对你比较不会造成伤害，就是说你的大拇指先拉出来，放着，然后大拇指按下去，压下去，你压到底了，它就不会下去了。然后这一边就换过来，变成这个，把它压进去。你压到底了，它也压不进去了。然后这个时候就是最安全的时候了。我们再来把它，这样就可以出来了。然后我把它切成丁，就是把它切一半之后啊，锯齿刀拿来用一般的刀也可以啦，只是我喜欢用锯齿刀。其实有时候锯齿刀用得好，反而很省力，对不对？啊，对，就像锯子一样。对对对，它会非常省力，就锯出去，拉回来就好了。对。然后切2刀，它这3片嘛。哦，原来我们家的锯齿刀还可以这样子用啊！通常我锯齿刀我只拿来切面包而已。用锯的，然后过去，回来的时候你就手压着就好了。它不会跑了。好，那这是白酒，白酒就不要选那种很贵的，你不要讲说很贵的白酒煮起来会好吃，其实到最后酒精蒸发掉之后都一样，都是葡萄汁的味道。对，其实国外有所谓的，我们有料理米酒，国外也有所谓的料理的这个白酒。
当然，如果家里有这个高级的酒没有喝完的话，也可以啦，因为你没喝完，它就对，也不能再喝了嘛。对。老师，为什么你每一个还要很整齐的放进去？习惯还是说？习惯。哦，我还以为是排什么《孙子兵法》嘛。没有，习惯。每一个都排得好整齐。那煮苹果的时候啊，它有个特点，就是刚才煮的时候啊，你要注意看那个苹果啊，我等一下会有几个啊，就不会让它进到那个酒里面去。你可以看看什么叫做已经煮透了跟没有煮透的苹果，它的差别在哪里？煮透了的苹果它会有一点带透明。那么这时候在一边做的时候啊，我们就可以一边来做一个。这个我会用最简单的一个食材来做出不一样的东西哈，我们就可以拿，这是我们市面上买得到的祈福饼干，又买来做了个底。哎，还真的一掰一掰呀。对，那刚刚好，所以也不能选太厚的，对不对？哎，对，祈福饼干都差不多这样子，对。然后转一下啊，确定让它就是要让它做它的底就对。对。所以你选的饼干呢，绝对不能比你的模子要小嘛。对。一定要大一点点。对。观众朋友，你可以看到，哎，刚才苹果没有淹到水，对不对？可能现在苹果已经淹到水了，那表示说它水分已经出来了。那等下它水分在降低的时候，就可以差不多要收汁了。白酒跟那个苹果混搭出来的那个味道啊，就真的是非常的，对，真的是我觉得我这样闻起来，我就很想要拿汤匙来喝它。对，你来摸摸看这个苹果的感觉，来用这个。我来按照可能跟它冬瓜。对，你弄起来它有点弹性。有，有点弹性。它不是硬的，它是有弹性的，它不是硬的。它有弹性的时候，就差不多是我们要的。像这个就已经是有点半透明，半透明状，这样就可以了。不要把它煮成全透明，煮成全透明的话，口感就不见了。那么这时候我们就要加玉米粉加水了哈。好，我们就把这个胡辣干就把它加进去。看一下，加进去收汁。老师用太白粉水可不可以？也可以。只是太白粉水好像听起来又像中式的料理了用玉米粉呢，感觉就是比较西式哦。对，也是可以的。如果这个苹果布丁啊，它可以吃冷的，它也可以吃热的，可以吃冷的，可以吃热的。如果要吃热的，你就这样子，你就可以把它盛在那个一个容器里面，可以吃热的，然后上面再撒一点那种起司丝啊或什么，再去焗烤一下，或者再喷一下，这也是另外一种料理。那我今天做的是冷的。我们有一些坚果类的东西，坚果类最后加哈，因为坚果类它碰上了热之后就会软，对，就会软掉。那为什么要加坚果？就是第一个是养分会比较多一点，我们吸取的养分会多一点，因为坚果类啊有我们身体必须的一些营养成分在。而且吃起来，苹果是软软的嘛，它这个是吃起来有点脆脆，有点口感。你要等它冷再盛装也可以，热要盛装也可以，就是要快而已。好，那我们这个呢就是耐热的这个塑胶袋哦，但是尽量我们的温度还是不要太高。还是不要太高，因为有时候你的手也会受伤啊。对。谢谢。
你可以用挤的，那也可以用汤匙挖，都可以。但是呢，用汤匙挖它就会有一个小缺点，像我刚刚在旁边准备了一个汤匙，本来想让老师用的汤匙挖就是说，有时候你会弄到旁边就会脏掉了当然，待会儿又会脱模嘛，对不对？对。好，这样子呢，我们先放到冷冻待会儿呢来做所谓的装饰。有剩下来的话，刚才讲过可以吃热的。我们这个找个适当的容器，这个容器是什么样容器？就是随便你挑了，随便你选了。对，我真的很想吃看看老师刚刚我说看起来像冬瓜的对。还吃得到那个烤的感觉，虽然说它已经透了，所以这边呢就可以实验证明成功就是观众朋友要做苹果派的话呢，可以试看看用这个青苹果。对，苹果的话一定不能炒得太熟，炒得太熟的话吃起来一定没有口感，一定是烂烂的，吃起来那个口感就糊糊的，对，糊糊的，对你吃不到那种口感。对。等到它来的时候，我们可以先放一些。哇，这个白色的透明的这个红醋栗呢，看起来不显眼，但是你摆在盘饰上面，就感觉是那个露珠这样子一串的感觉它虽然是透明，这个如果摆在水果摊，我是不会买，看起来就不是很好吃对不对？对。但是它在摆盘的时候呢，却有画龙点睛之妙然后呢，这个呢，我刚刚远远看，我以为是这个七里香，就是百里香对。结果老师说这个是柠檬花。柠檬花，对。非常非常的香。我说老师又是你家种？他说不是，是我朋友种的。对。当老师的朋友真好每次呢，老师需要用到这些材料的时候，就去跟朋友说：“恁家有什么会开花不？”对，没有错。然后其实这个柚子花或者是我们的柠檬花，这种柑橘类的花，你来泡茶的时候，它茶热的时候，你把它丢进去，它会这样子绽放开来，而且你喝起来的时候，是对，它会这样子开花给你看，就很美，那种感觉意境就很像人家那个在拍那个缩时摄影，对，然后突然那个花这样子绽放，那我回去到时要试看看。其实我就觉得每个甜点背后都要有故事而且你要知道每个食材它怎么运用，它的食材的特点是什么，它的优点是什么，它的缺点是什么，你都要了解的透彻。如果你了解的不透彻的话，你做出来甜点可能就没有那么的好，那么的完美，也不容易超越啦。就说你做出来也这样，我做出来也这样。但是我觉得一个生活的背景像我常常跟我朋友分享，我非常非常的感到很庆幸住在那个山里面我觉得像我女儿她都很向往我的生活，她觉得哇妈怎么那么多故事觉得这种故事好像只有在童话里面才可以看到这样。但是这样子的一个生命历程呢丰富，真的非常非常的丰富就是记忆里面呢不会有空白。对。老师再问一个题外话像你平常会不会做甜点给你的太太吃呢？少娶回家之后就很少了是吧？对。怎么每个人都那么老实？我常常问这个来宾说像你们这个做料理啦、做甜点啦，这个当初在追老婆的时候，通常女生都是说，她很会做料理，我嫁给她准不会饿死嘛，对不对？结果每天只有卤肉饭而已。其实我亲手做过给她啦，就是要追她的时候。对，以前我在做这个开发的时候我就会给我老婆吃了，但是老婆一直给我批评，我就心里面一直很受伤。但是没有关系受伤是成长的开始。对，而且真正呢，我们闽南话说听某嘴大富贵啦。其实呢，真正的老婆呢，就是旁边在那边喋喋不休一直讲话的是老婆。但是其实老婆怎么会不知道我先生不喜欢听我喋喋不休？但是这就是一个真正的老婆，因为她要让你成为更好的人，她不是只要当你的女人而已。对啊，她要当彼此之间在生命这个路程里面呢，真的一直在往上走所以你今天可以得到冠军呢，真的是要好好谢谢你的老婆。真的，真的是功不可没。因为通常嘛，外面的女人她一定都是讲好听的话，对不对？对对对，真的。老师那也叫老习，是承认说他对。真的是这样子因为他不太会，人就是不想要当坏人嘛。
对，没有错，没有错。哇，虽然是一朵这个从朋友那边带来的柠檬花呢，但是呢，也是要去芜存菁啊，就像我们插花一样。真的是这样子，真的是这样啊！而且艺术是要培养的。我以前也不会摆盘啊，就是在一家高级餐厅的时候，那个总经理对我非常的严格。我在那边做了5年啊，别的厨师在那边做了差不多半年就走了。那我要受不了他的那个我要去的时候，虐待人家都说：“哎，你不要去了，那边都做不久。”那我去那边，我做了5年，对。那总经理到现在还是对我非常的好，那我也很感谢他了。我虽然在那边5年，被他念了5年，但是我有所成长。你就把它转化成能量，对不对？对对对。这个真的是现在很多的年轻人啊需要学习啊。就是其实世界冠军的背后一定有他非常撼动人心的一个历程跟故事哦。我来点个金箔就好了。哇，好特别哦！点了那个金箔之后，那也许很多观众朋友也会问，这个金箔在哪里买呢？其实现在在台湾的一些比较高级的这个食品材料行，对，它其实都会有这个金箔，对，只是说价位上也是蛮高的，但是用的不多。比如说像这个只用1小片，你就让整个这个颜色呢就会跳出来哈。对啊，看起来就更高级了，就整个都会不太。老师觉得摆那个地方还不够那个，他还要想要把它摆在更好的地方。对，我想要把它来一个这样。好，观众朋友看到老师最后再把这个柠檬花呢移到我们的这个布丁里面来的时候呢，应该可以感受到这个老师做事情真的是很不一样哦。其实就是追求完美。那在这个完美要怎么样做到完美，其实就是经由不断的练习。那当然一定还有很多生活的这个体验，对，可以呢，就是说在这个时候就会发酵来了。其实我们今天呢很开心呢，老师来跟我们分享的其实不是只有这个很高超的这个做甜点这个技巧，还有它背后的一些内涵跟这个精神，做事情的这个精神呢，我觉得非常值得呢，至少是我啦，我觉得非常值得我来学习非常高兴。同样那句话，老师真的非常非常的忙到其实昨天才把那个所谓的 recipe 还有做法送过来。对，真的是这样子，因为真的是太忙了，因为要研发，然后要管理。那今天呢，跟大家分享的这道料理呢，还有老师成功背后的故事呢，希望观众朋友呢会喜欢呢。我们希望下次有机会呢，再邀请呢李老师来到这个电视台，跟观众朋友分享